尘埃，你的呼吸越靠越近，将我抱紧。我睁开双眼，想你在身边，无所谓永远还是瞬间。紧闭上了眼，你却又浮现，带我远离寂寞的边缘。这是啥动物？兔哎，名校乖，它的长耳朵，两只耳朵竖起来，爱吃萝卜，爱吃菜，蹦蹦跳跳真可爱。是袋鼠。那之前想用的袋鼠。咱们有袋鼠嘞。一个男人的，就是在信教的，二十七信教的正邪。搞痛了没有？瞬间，紧闭上了眼。那都快能防老他了啊！我可以。舍不得分开，一撞船里人又来叫了，感觉。嗯，那是。够深了。够了。OK。二三够了才好。嗯。你吃的好吃呀。